从事软件开发工作性价比最高，但如何能快速掌握一门技术？字不如表，表不如图，图不如视频。从今往后，我就是你身边的 IT 讲师。学编程其实是一件很苦的事儿。我的目标是够全、够新、够精。听高老师细说 PHP。大家好，我是兄弟连的讲师高洛峰。大家好，我是妹子。妹子，上节课呢，咱们介绍了什么是数组，数组的一些概念，对不对？对。那这节课咱们介绍一下数组的声明。那数组的声明呢是有多种方式的。来，我们看一下。PHP 的数组当时应用是非常灵活的，对不对？那你想创建出一个数组，对吧？也是非常灵活的。当然，数组一是咱们创建，后期呢，咱比如说咱程序的机器应用会自动生成一些数组的。比如说，我们去连接数据库，它会自动把数据库表拿出来，直接给我们返回就是表里边存的内容的数组，是不是就很方便了？对吧？但是有时咱做程序呢，大部分声明的时候也是居多的，这些形式呢，大家都要了解。大家看一下，那数组的这个定义的话，也就是声明的话，声明数组的话，咱们一共有几种方式呢？当然了，多维数组这个咱们后边会说，对不对？从语法上来说 ，PHP 在老期版本里边 ，PHP 2的版本里边的时候，支持两种方式，一种叫做直接赋值声明法，一种叫做使用这个函数声明法，一种就是 PHP 4以后新增的一个声明方法。那咱们这节课就先看一个概念，什么呢？直接赋值声明法，听着吗？直接赋值声明法，来，咱们记一下笔记。当然，这个名称不同的语言里边，或者不同人有不同的叫法。直接赋值声明数组，对吧？那首先咱们就要讨论一个问题，什么呢？一个数组，好吧？一个数组中存的是多个内容，对吧？那咱们现在要注意，数组中的内容我们管它叫做什么？叫做元素。这个概念咱们先清楚一下，数组的内容咱们叫做元素。所以一般的我经常问说，这个数组里边有几个元素？你要知道，就是数组里边的几个单元存了几个内容，听懂吗？这能理解了吧？所以以后我经常说会说这个概念啊，对吧？那然后呢，第二个，每个元素都是由什么？都是由什么组成的呢？就是键。键和值组成的，每个元素都是由键和值组成的，两部分组成的。那什么叫键和值呢？在别的语言，比如说也有的叫哈希，对不对？在 Java 里边也有可能叫 map， 就是图，对吧？好多种叫法，但是在数组里边通常都能叫键值对，英文缩写就是 k 和什么 value。对吧？是一种映射关系。通常呢，键咱们也管它叫做什么？也管它叫做下标，听着吗？要把这个概念理清楚，概念理清楚啊。比如说，数组变量 A 里边，这是一个数组概念，对不对？里边存了三个值，对不对？第一个下标是 one， 存的值是一行一，对吧？第二个是 two， 存的值是一行二。虽然咱还没学声明呢，有可能你看不懂，但是咱先了解一下 A 这个变量里边，它是一个数组类型，对不对？那它里边有几个元素？两个元素，对吧？是这个元素和这个元素，对不对？那第二个元素的键或者下标是谁？是不是 two 啊？对吧？那值呢？是不是二啊？能分清楚了吧？里边叫做元素，这个叫做下标，也叫做键，后边这叫做值，听懂吗？对吧？
那有了键值，通常咱们怎么办呢？第三个就是什么？就是通过，咱们都是通过什么？下标，也就是通过，因为它是键值对的映射，对不对？也就是通过键，怎么呢？来使用谁呀？来使用值，有这个关系，听懂吗？也就是我现在想访问这一行一，我得通过 one 来操作它。我想访问一行二，我得通过 two 来操作。明白这意思吗？嗯，那咱们现在就来处理一下这个。既然这些概念都明白了，听懂吗？那咱就现在是直接赋值声明方法，对不对？我们看一下怎么个直接赋值声明法，就是这个意思。什么呢？直接声明一个变量，对吧？如果你直接等于一，什么意思？这个变量最多存一个值，对吧？如果我在这块加个中括号，听懂吗？加个中括号，然后里边我写上零，下标，就相当于不加中括号的时候，它就是一个变量，是一个整形类型的变量，对不对？加上这个中括号的目的就是可以在中括号里边指定下标了，听懂吗？在这里边可以指定什么？下标。明白这意思啊？在中括号里边可以指定下标了，对吧？那我就可以同一个名称，我就可以指定什么不同的下标，是不是？这一个名称里边就可以存多个值了，就这个原因。所以呢，我在这里边下标有两种类型，什么两种类型呢？一种是整数，一种是字符串，理解吗？那我们先这块，我先写整数，我可以写个零，指的什么？是不是有一个标志位？下标就是一个标志位，对不对？那现在我这块再来一个，一等于二 $AR like 二等于三，你看。在同一个变量，我用三个，每个变量后边用那个中括号，对不对？嗯。我现在是不是指定了什么？指定了三个标志位，嗯，对吧？那和这种有什么区别呢 ？AR 一等于 AR 零等于一 ，AR 一等于二 ，AR 二等于三。下边这三个和上面这三个有什么区别啊？下边是三个。对，下边是你起的三个变量，而我们上边是起的是一个变量，对吧？在一个变量里呢，用下标标志出三个变量出来，对吧？那好是什么呢？我可以批量操作。那这里边咱们要学一个打印数组的函数，听懂吗？什么呢？叫做 print r， 里边传一个名称，传这个就行了，不用传下标，它就会把这里边的所有元素都打印出来。实际开发中你看的代码里是没有它的，就是为了调试程序打印数组内容用的，听懂吗？那我们来试一下这个会不会给我们打印我们想要的数组结果呢？ test.php 是不是下边0对应1， 1对应的 2， 2对应的是 3， 对吧？这是一个数组，那我对这个 AR 进行操作，就相当于对这数组中三个成员进行操作，听懂吗？我现在删除 LR 这个变量，是不是里边三个都被删除了？能做到这点吗？对吧？而你要是用三个变量的话，是不是三个变量得分别删除，而不能一次性都给清除，对吧？嗯，这下标是整数的下标，这就是什么？这什么数组啊？所以。对，这就是所以数组，听懂吗？嗯，那来看一下，另外一种下标是字符串的，那是什么数组啊？关联数组。AR 里边我指定 one 存一个一 $AR 什么 two 声明个二 $AR $3 声明一个三，看到了吗？我把上面的注释掉，看一下是不是下边是字符串的，对吧？那下边是字符串的，我们现在打印一下，你看一下值可不可以出现，是不是可以出现啊？下标是字符串的，这就是什么数组呢？这就是关联数组，
听着吗？所以呢，下边是整数的这个，咱们名称叫做索引数组，对吧？下边是字符串的，咱们这个叫做对，叫做关联数组。那大家肯定想知道一个问题：索引数组、关联数组，对不对？区别在哪儿啊？什么时候用啊？是不是这问题啊？区别很明显吧，就是下标是整数还是字符串，对吧？那什么时候用，对吧？在别的语言里边只有索引数组，听懂吗？索引数组适合什么场景？就比如说班级里边现在有50个学生，对不对？你说假如说这50个学生我不认识，对吧？不认识，我想提问怎么办呢？我说第三排第二个同学，是不是通过索引下标？那大家就会数谁是第三排，谁是第二个，是不是那个同学就站起来回答问题？对吧？那索引数组是不是适合做你在不知道这个数组内容的情况下，就像咱不知道这个班级人名字情况下，对不对？那但是知道它的位置，这种情况下用这种索引数组是好一些。那 PRP 里边跟别的语言不一样，它提供了关联数组，又有什么好处呢？比如说班级的学生，现在咱班级的一个班级的学生怎么的，不是在老老实坐着听高老师讲课，怎么的，正在怎么的做游戏呢，或者是跳舞呢，对不对？那是不是乱的？对，没有一个很有组织的一个序列，你说第几排第几个位置都在变化的，第几排几个谁也不知道是哪多少，对不对？那这个时候我怎么能叫到一个人名字？对，通过名字，对吧？我说张三过来，对不对？妹子找你有事儿，对吧？或者李四过来，妹子找你还有事儿，对吧？那你想想名字是不是也能找到这个人，对不对？通过位置是不是也能找到这个人，对不对？那这个人就是值，对不对？这个位置就是索引，对吧？也就是咱们说的下标，对吧？而这个名字是不是就是关联的，关联这个人的，对不对？他也是下标，也是那个键，对不对？所以呢咱们数组是分两种类型的，一定要知道索引数组和关联数组。妹子能清楚了吗？那这两个咱说了使用的时机是不是也知道了，对吧？但是怎么了，什么时候咱们说用索引数组多还是用关联数组多呢？这个一是取决于你的情况，对不对？是标准的规规矩矩的一个数组，还是什么乱序的一个不知道顺序的一个数组，对不对？这种的话你就得根据情况去选择了吧。再有一种情况什么呢？如果两种情况都适合怎么办呢？使用哪个取决于个人爱好，对吧？就比如说班级，咱们班级60个人，对吧？所有人我都认识，对吧？那我想提问怎么办？我是不是两种方式都可以？我说张三你过来回答问题，可以吧？我说第二排第三个你过来回答问题，是不是也可以啊？对不对？这个就取决于个人爱好，跟效率或者什么都没关系，都没关系，听着吗？你爱使用哪个就使用哪个。但是等到新学数组的时候，这两种形式要知道，听着吧？好，那这就是咱们这节课学的一个重点，对，直接赋值声明方法，就是直接用中括号在一个变量里边就开辟出多个下标来，对吧？指定可以无限的加下去，没有长度限制，对吧？可以指定两种形式的，一种是数字的，一种是什么？字符串。字符串，这两种形式。OK， 好，谢谢大家，这节课咱们就讲到这里。